拿掉。对呀、啊，没有道理。那老人年金都没有了，告诉他，丁守中在守道。我们要选丁守中，也不选你们。好了，就算被警察拦截，无法当面呛柯P，老人家围着蔡碧如也是越骂越起劲，让他们怒意满点的都是现在拿不到的重阳敬老金。加油，一定加油！谢谢谢谢，一定照顾我们的长辈。一定会恢复。同样是候选人，市场扫街，长者委屈落泪，向丁守中诉苦，为的是同一件事。老年人在柯文哲执政之下不被重视，一直被欺负，老年人对他呛虾那是当然的。那个重阳敬老金已经应该跟他讲没有，他已经不爽了。那等到四五年后，等到台北市的老人福利系统很完整，那相对其他县市没有，那时候大家才觉得说，哎。好像还不错，他爸爸的辛苦被照顾很好啊，台北市却没有啊，这种情不公平啊。我讲吼，提起社会钱是我自己提起。坚持不用政策买票，柯文哲却因此在长者支持度低迷。丁守中趁胜追击，当选后不止恢复，还要补发今年没发的份，选票得失，此消彼长，或许成为最后胜负关键。